好，又講賽馬貼士啊！咁啊，第一場1號英雄豪邁，第二場10號隨緣得勝，第三場10號團長好，第四場8號有情有義，第5場2號財將，第6場3號巴閉王，第7場1號滿心星。咁啊，第8場呢個3號踏雪尋梅，第9場12號好評如潮。咁啊，9場賽事講完。